哎，傲娇腹黑小狼狗，嗯，姿色上乘，是我的菜。嗯，这个嘛，大龄剩男老是老了点，不过风韵犹存，尚可。老？什么老啊？你才老呢！你全家全村都老。哎呀，不要自卑嘛，老的我也喜欢。放心吧，我不会厚此薄彼的，就让你做大。 他坐下，怎么样？什么大跟小、啊？嗯，那本座就封你为第十三号男宠好了吗，封他为第十四号男宠。你还……以后你们可要相亲相爱，一家人哦。你个小女孩，一天到晚想什么呢？你这性子，本座喜欢。你该不会是想引起本座的注意，今晚想事情吧？ 今晚就试亲，是不是太快了？怪不好意思的。我们这样不太好吧、嗯？那你来，小狼狗还更香呢。嗯、他不行。怎么？你想先来？啊不不不，反正他不行就是。别吵了。这样，你一三五，1, 3, 5, 他二四六，2, 4, 6, 就这么定了。啊，等等。如，果你非要这样，的话。我可以全年无休的。哈哈、嗯。<laughs> 你能要两天吗？ 你不懂，毕竟有节假日三倍工资呢嘛。呃、身体很好啊，本座今晚就给你洗香香，送入洞房。等一下，呃、我先去。花猫猫。金家，你等一下，如果阿叶先去的话，那应该就是这样的吧。 对啊，是我打断一下，怎么还会有马赛克啊？限制级画面吗？不然不能看到、哦。有道理，不过这也太刺激了吧！猴子哥哥到底在说什么、啊？确实好、啊。嗯、哎，不对，你能看到我想的。以后多抢点限制级的，我爱看哦。啊！嗯